参加。啊，去桃花岛需要多少银子呀？什么桃花岛？我不认识什么桃花岛，我不知道。参加。参加。去桃花岛需要多少银子呀？年轻人，你外地人。哦。要玩就在我们舟山好好玩，去那鬼地方干什么？哦，我去找人，顺便去赴约。参加。这个岛我是必须要去的，多少银子我都可以出。全都给您。先说好啊，那桃花岛阴森恐怖得很，连水客船匪都绕着它走。你要是有去无回，那可不怪我。啊，不会。好，走。二位吃点什么呀？阿康，你想吃什么？来一份花炊安，来2碗清汤面即可。清汤面，2碗清汤面。现在天气干燥，吃碗清汤面，素净清爽。这一路委屈你了。以后可不能这么说。只要和你在一起，我就已经非常知足了。咱们回牛家村还需要些时日，节省点也是应该的。那你慢走啊。怎么了？不舒服了吗？是盘缠不够了吗？没有，我和我爹行走江湖都习惯了，盘缠总会再赚到的。就是担心你觉得不够体面。你不用顾忌我，咱们凭自己的本事挣钱，这是最大的体面。面来喽，正结实。清汤面2碗，二位慢用。他走了，永远的离开了。至此，桃花源里只剩我自己独守。从前，他对我说过，按照他家乡的习俗，谁家若是生了女儿，都会窖藏地下一坛酒。我也买了一坛。酒的名字很好听，叫醉生梦死。若是真的能够醉生梦死就好了。日子一天一天过，蓉儿也一天一天的长大了。桃花岛上的桃花又开了。为了让蓉儿在这与世隔绝的孤岛上不至于太过寂寞，我陪着他习武，教他念书，看着他成长。从那个时候起，他仿佛已经变成了我全部的寄托。后来他总是一个人悄悄地跑到你这儿来诉说心事。在那以后，我就知道了，桃花岛留不住他。爹，
海的尽头是什么？爹不记得了。娘是从海那边而来吗？你娘原本并不属于这里。那爹为什么不愿意再去海那边看看？然而想跟你一起出去看看。爹立下过誓言，不再离开桃花岛。后来，蓉儿还是选择去了他的彼岸，而我，哇，这岛上的花好美啊！哎，年轻人，你什么时候回啊？我可不敢在这等你啊！船家，你先回吧。想必我这次也是有来无回，不要连累了您。蓉儿，蓉儿。海丁，来者何人？晚辈郭靖前来拜见黄岛主。既然如此，为何还不下跪？黄老前辈，您的声音怎么……口感风寒，要你多嘴。晚辈唐突了。郭靖今日前来，就是任凭您发落。我这条命早就是蓉儿的了，只要您能让我见蓉儿一面，是死是活，任凭您处置。只是我死以后，希望前辈把我埋在这桃花岛上，陪着蓉儿。既然你这么想见他，那就看看你有没有本事走出这桃花阵来。晚辈愚钝，但是我今天必须要见到蓉儿。念你一片赤子情深，我只说一遍，臭小子，你可记好了。好，行阴洞，坤位向前1000步。若见桃花阵变化，西南角有缺，便向阵尾走800步。若见北方现白沙，东北急转500步，便能走出此阵。蓉儿，哎呀，臭小子，我都告诉了你阵法怎么走出去，怎么这点能耐都没有啊？前辈，我再去试试。
前辈，晚辈数十次往返，还是会到此处，是不是哪里理解错了？前辈，前辈，你说话，能不能告诉我该怎么走？我不是告诉你了吗？呜呼！你不是黄岛主啊？当然不是，我是我，他是他，我是他多晦气，晦气晦气晦气！哎，前辈，你不是黄岛主的话，咱们萍水相逢，为何戏弄晚辈？这不叫戏弄，这叫游戏。只要你上了这个岛，若黄老邪不答应，便没人能走出这桃花林。游戏？我这15年可不是游戏，而是赌约。我在这里和黄老邪整整耗了15年，我就是要跟他比一比谁命长。前辈竟然被困在这儿15年，这回没骗你，我刚来那几年，黄老邪的女儿还是个小不点儿，这么高到洞这儿，对，没到阴到这儿。前辈，你也认识蓉儿啊？我们可是老朋友了，嘿嘿嘿，小蓉儿，小蓉儿，哈哈，蓉儿，蓉儿，呜！前辈，蓉儿的朋友就是我的朋友，一定能救你出去。你自己都没走出这桃花林，你怎么救我出去？你说说我听听。只要你能帮我找到蓉儿，定能有办法出去。黄老邪爱女如命，你就不怕他杀了你？就算死也死在这桃花岛上，给这些桃花当肥，蓉儿看到了也开心，我就算死也值了。哎呀，儿女情长是真的麻烦，你听我的，就在这清音洞待上15年，你一定能忘了蓉儿那丫头，我跟你一起啊！可是前辈，你为何被困在这15年？这事要怪，就怪黄老邪娶的那个好媳妇儿，她可把我害惨了。多谢各位，今日我们夫妇2人初来贵地，为筹得回家盘缠，特此在这里给大家表演独门绝技，请大家有钱的捧个钱场，没钱的捧个人场。阿刚，接枪。你们2人在此卖弄武艺，可有官文批准呢？官爷，我们初来贵地，不知道杂耍营生还要有批文啊，也未曾听说大宋有此等明文律例啊。那官爷，我今天就给你们说道说道。这地是官家的，是与不是？是。那在官家的地面上摆摊做买卖，是不是得经过主人家的允许才行啊？是，这不挺明白事儿的吗？其实啊，像这种简单的道理啊，干嘛非得还用律例才能明白啊？我看你分明是故意为难我们。阿刚，你说什么？再说一遍。官爷，你不要和我夫君一般见识，他不懂这些人情世故。是我们占了官家的地，自然得是有批文才是。不过我们乃是初来乍到，实在是不懂。要不
通融一下。慢着！哎呀，你说说你这个小娘子啊，生得这么俊俏，干嘛非得嫁给这种空有皮囊的草包啊？不如你跟着官爷我回去，吃香的喝辣的，我保证把你养得更加水灵动人啊！官爷需要说笑。小娘子啊，今儿恐怕你不从也得从。嘿嘿嘿，阿康，教训一下即可，不要伤他性对，命。大侠饶命啊！大侠饶命啊！都怪小的有眼不识泰山，求大侠放我一马啊！放我一马！咱们走吧。走。娘，蓉儿现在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我本以为靖哥哥是个忠厚老实，可以托付终身之人，可他在草原有婚约，是成吉思汗的金刀驸马。我见那华筝姑娘剑眉大眼，一脸英气，他们才是大漠里的一对白雕，而我只是江南柳枝下的一只小燕。可是我发现我离不开他。蓉儿，蓉儿，什么声音？别听了，捂耳朵跑！跑不了了，打坐！啊？哦，闭目凝神，守住丹田。这曲子还挺好听的。好听什么？魔音摄魂，你懂不懂？不懂。不懂想活命，继续打坐，别说话。前辈，这曲子真的挺好听的呀。你怎么没反应？应该要有什么反应啊？这是黄老邪的北海长生诀。你没事儿？没事啊。你居然没事儿？你没事儿？没事。你没事，我也没事儿。前辈，你怎么了？怎么出了这么多的汗？哎，没事吧？没事。哎，前辈，快回洞里，他就拿我们没招了。啊，好，走。老顽童，安全了。这，你又多管闲事。我当闲了15年了，我好不容易有点事儿做，你不让我偏要凑这个热闹。怎么了？这小畜生能在这儿待到几时？待到你死。要不然你进来啊！你要是不敢进，你就不是黄老邪，你就是黄小狗。来啊！哎，走了。
好像走了。我们赢了，赢了！哎，前辈，那个黄岛主为什么不敢进这洞里啊？因为我这里有他最想要的东西。啊？他只要敢来，我就毁了他。15年来，他费尽心机，始终奈何我不得，奈何我不得。那是什么东西啊？你怎么好奇心这么重啊？跟我一样，好奇心重。来，吃一个，累了吧？我刚才见你运转内息的内功心法，你是全真七子中哪一人的门下？晚辈师承于江南七侠。柯镇恶他们怎么会传你全真派的武功？丹阳真人马道长也传授过我2年内功，不过未曾令晚辈纳入全真门下。知道，小马知道了，给你。那你干了什么事儿？这黄老邪为什么要杀你啊？我惹蓉儿生气了，而且得罪了黄岛主。臭小子，你说你惹谁不好，那黄老邪定是不会放过你。没事，你坐这儿，我保护你，我保护你。来，嘿嘿，喝水，喝水。其实，此次我就是特来领死的。死什么死？只是没想到，拖累了前辈，跟我一起受难。非也，非也。我想黄老邪也并非要杀你，不然以他的功力和手段，你能活到现在吗？他一定是想试一试。你和黄家那小丫头关系走到哪一步了？晚辈愚钝，我不明白您说的什么。你是真不明白，还是假不明白啊？我无趣。碧海潮生曲，哎呀，黄老邪之所以用碧海潮生曲，是因为此曲中含有上乘内功。若涉及过男女之事者，听得此曲后，不免心惊摇动，为其所牵，轻则受伤，重则丧命。而反观你，听那箫声时感应甚淡，黄老邪也就放心了。哈哈，男女之事，明白吗？前辈，我和蓉儿还没有。啊，对，那种事情一辈子都不要做，耽误练武功。前辈，你这么盯着我干嘛？臭小子，我在桃花岛上待了15年，我只盼着有人能来跟我拆招释手。几个月前，黄老邪的女儿来跟我聊天，说话解闷，我正想引她出手，谁知道她第2天又不来了。哎呀，要不你陪我试试呗？前辈，我还是得找蓉儿。你找什么呀？15年，我在这桃花岛都出不去，就你这脑子能出去吗？出不去！你看，你的蓉儿都说你出不去。来，我们打一架！你师父不是江南七怪吗？怎么还会老叫花的降龙18掌？徐公也是我的恩师。再来！前辈这功夫，晚辈从未见过。我怎么看到有2个前辈在出招啊？对，你也觉得是2个老顽童吧？哈哈哈哈哈！我在这岛上15年，时光可没白费，只是一人门练，苦在没人陪我拆招释手，我只能左手和右手打架。左手和右手，左手怎么能和右手打架？我假装，右手是黄老邪，左手是我老顽童。右手一掌打过来，左手拆开后，再还给了他1拳，就这样打了起来。我给这功夫起名为左右互搏术。前辈厉害，我教你啊！我不想学前辈，包教包会。我不想学前辈，不学不会。
新娃用左手画方，右手画圆，则不能成规矩。你有没有听我说话？我现在真的没有心思学功夫。你会不会？你是怎么做到的，前辈？这就是天赋呀！你试试看看你有没有天赋。我刚开始练习画方画圆时，整整用了1个月的时间。你也不用着急，我想这世上除了我师兄王重阳外，没人比我更快了。都说十指连心，一心不能二用，怎么能做到分开使唤左右手呢？心无二用，心无二用。姑娘，要点什么？给您随便看。喜欢。谢谢客官，慢走慢走吧。也就一般吧，我再看看。念慈，你先回房休息吧，我去喂喂马，明天好赶路。好，那你也早点回房休息。这是王府的东西，和你换成玉钗，换不换？换，没问题。念慈，看看我给你买了什么。哥哥快跑！你不要管我了，你快跑吧！小子，咱们又见面了，手上什么好玩意儿？拿过来让官爷瞧瞧。官爷，是我杨康惹到了诸位爷，还请诸位冲我来，莫要伤及无辜。冲你来？哼，你想的倒挺美呀你！我实话告诉你啊，今儿个我是冲小娘子来的，反倒是你呀，你还真是有眼无珠啊，不认识官爷我。不过啊，你选小娘子的眼光还真是不错。你要是敢动她一下，我定让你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说得好啊，那就按照你的要求办。不过我提醒你一句啊，你要是敢动一下，我就划破小娘子的脸皮。还愣着干什么？揍他！住手！不要打了！住手！住手！还有跟他打！我求求你了！好了好了，别打！愣着干什么？弄死他！小王爷，小王爷，小王爷，小的有眼无珠，
小的有眼无珠，都是小的错。小王爷饶命！小王爷，小王爷饶命！小王爷饶命！小王爷饶命！阿康，小王爷，说句不该说的，你在咱大金什么时候受过这种委屈？要不是王爷派我们俩暗中跟着，恐怕今天就要酿成大祸呀！命运弄人，我没有办法再面对他了。小王爷此言差矣，王爷每日日思夜想，都在等待着与小王爷团聚呀。我心意已决。你画的？啊，天赋。你再天赋一个。怎么了，前辈？你这笨脑子，我原以为还需要好长一段时间才能学会，仅隔一夜，你就练成了这等功夫？我按照前辈的心诀，左手画方，右手画圆，画了好久才画出来，晚了愚钝。你愚钝？啊，你画的比我快，你说你愚钝，那我呢？我已经很慢了。蓉儿，蓉儿，别喊了，别喊了，我耳朵都要起茧子了，你就别喊了，好不好？前辈，黄岛主的箫声都能传到这儿，那我的喊声，蓉儿一定也能听得懂。臭小子，黄老邪那是千里传音，靠的是内力，你这是纯喊费嗓子，不一样。那我也运上内力试试。哎呀，还是我先上吧，我的内力比你强，蓉儿听得到一定会来找你的。你留着点内力，一会儿回去跟我练天赋。啊！答应你，快点，你别催我。可还有位年轻人。别跑，来了。好久没有打得这么过瘾了。哎呀，臭小子，给。哎，前辈，我刚刚在跟您过招之时，突然想到一件事情。说。前辈，你这双手全路招数全然不同，就如同等于两个人同时发招。若是两人同时发招，那如同等于1-2对1。虽然内力不能增加，但是在招数上已经大大占便宜了。你这功夫大有作用。天赋呀，老弟。我当初只是为了打发时间创下此功，我从来没有想过，这功夫却有
克敌制胜之功效。前辈，你怎么了？哎，我要出动了！我要出动了！出动？哪儿去了？你不怕黄岛主来找你？我现在已经练成了绝世武功，我还怕他黄老邪吗？咱们是不是太乐观了一点？我当初就怕他来找我为难，我现在倒盼他快一些来，让我打他一顿，出出心中这口恶气。若是我若非知道这岛上布局玄妙，我早已前去寻他了。前辈，你能不能带我去找蓉儿？哎呀，你不用白费功夫了，这些哑仆都是黄老邪抓来的恶人，割了舌头，终身困在此处。吃饭吧。哦，怪不得这2天来送饭的人都的，这蓉儿的爹爹也太狠毒了。要不然为何成为黄老邪呢？他还给你准备了一份啊，有心啊！吃吧，吃吧，吃吧。前辈，那你不怕他下毒啊？虽说黄老邪讨厌，怎么也是一代宗师。这15年来，一日三餐从未亏待于我，这一点我还是很欣赏他的。前辈，这是蓉儿炖的鸡汤。10句话里9句话你离不开蓉儿。这黄蓉这小丫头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啊？这真的是蓉儿炖的鸡汤，其他人做不出来。我给你讲个故事，你就不要再提蓉儿这2个字了，行吗？好。你可知东邪西毒南帝北丐终身通这5人在华山绝顶论剑交易的事儿吧？哦，他们5人是为了一部经文，那可是九阴真经。那你可知九阴真经为何人所创？不知道。江湖中都知九阴真经厉害，可没人知道写出九阴真经背后的人更加的厉害。这个人叫黄常。当年他奉命为宋朝的一位皇帝刻印天下道家之书《万寿道藏》，无意间悟出了其中的道学，无师自通，成为了一名武术大高手。但他没想到，因替这位皇帝灭了龙教而得罪了众多的高手，最终导致家破人亡。他为了复仇，冥思苦想40年，终于他找到了破解那些武林高手绝技的方法。可是出关时，早已物是人非，仇者已逝。人总是要死的，黄常也不例外。但他不甘心这几10年心血付诸东流，于是他将自己能想到的法门写成了上下2卷书。如果世人都为了抢这本经书，弄得家破人亡、妻离子散，那这本经书就是最害人的东西。哎呀，臭小子，你这个跟我师兄说的一模一样啊！哎呀，如果武功只是练来杀人斗狠，那练它有什么用？练武之人要是学到了上面的一点半滴，受益无穷。如果要是这样，那我宁愿不练。不行，练，不练，练功最快乐。不快乐。我跟蓉儿在一起最快乐。我们不是说好了吗？我给你讲故事，你就不提蓉儿，怎么就绕回蓉儿了呢？哎呀，无趣，无趣，无趣！哎，你看我就说嘛，这汤是蓉儿做的，她给我写信了。你干什么？臭小子，我是在救你。什么意思啊？以黄老邪那古怪的脾气，他要知道你跟蓉儿那小丫头悄悄联系，我怕你会落得像哑仆一样的下场。就算黄岛主要杀我，
我也要去找蓉儿。你确定要找蓉儿？确定。臭小子，等等！洪七公，不是你师傅吗？你请他来给你撑腰，他是北丐，那黄老邪定是会给几分面子的。这我怎么没想到？哎，不行！你自己还在这个岛上呢，你都出不去，你怎么叫你师傅来呢？不对，这个办法不好。这个我有办法。臭小子，你还会换雕的本领呢？啊，前辈啊，这是我在大漠养的2只雕，前些日子跟着我的故友来到中原啊，若不是前辈提醒，我差点都忘了。我现在就让我的2只雕给我师父带信，让他来桃花岛跟华药师求情。对，四海江湖飘，千杯对空唱，生死相依，凭栏长啸。星月照大荒，长弓射鸳鸯。山水相逢，狭路前往。世道皆虚晃，恩怨都斩断，只留下金银刀光。莫怕忆江湖，一时狂。一心做梦中可曾知，醒来是天涯梦。大道且酣畅，天之路泱泱。千秋梦万丈，纷纷扬扬。问少年何为英雄所向？或初心不忘，或迷尘无黄。大道且酣畅，天之路泱泱。世间人万丈，纷纷扬扬。谁能知何为英雄所向？今一心寻访，才知晓功过对错都